13寸 MacBook Pro 大角度黑屏的机器，我们来输一下密码进去看一下啊。只能打开到这个角度，再大的话，机器就不亮了。我刚看了一下，这个它应该是2个排线都断了，摄像头排线应该是也打不开了。点一下摄像头看一下，摄像头显示未连接到摄像头，就是2个排线都断了啊。我们把屏幕开到一定的角度试一下。我们准备到这个开机键这儿，因为我们打开就黑屏了，关不了机。到这样就完全黑屏了。现在我们关机来更换一下这2个排线。机器已经关机，屏幕这边底壳我都已经拆出来了，给大家看一下2个排线。右边是背光排线，左边摄像头排线。因为机器是季修啊，我们录一个视频证明这个排线是给它更换的，因为这排线有的会图省事儿啊，就是不分离液晶直接接的效果肯定是没有换改良的好啊。现在来给大家看一下这2个排线，应该断的是比较明显的啊。这个就是特别明显啊，断了，这个地方断的很厉害，已经成这样了。摄像头排线这边也是，摄像头断的更厉害。我们先来分离 logo 条，然后边框也是，这都糟成这样了啊，一并换掉。那 logo 条之后拆边框啊，它这个边框烂的比较厉害，这是考验耐心的时候啊，需要慢慢的抠。这个就，哎，这个苹果真的很恶心啊，造的什么东西这？过几年之后这东西就烂成这样，你看都成什么成渣了，都不知道它这是什么品质。像一排螺丝，这机器都是螺丝堆起来的啊！你有没有看这个？我们拆了一个屏，还没拆主板，螺丝都拆了一盒子。在外面看不到几个螺丝，里面其实螺丝多的不得了。下面一步开始分离液晶，分离液晶我们采用加热分离啊，热分离。风枪120度啊，加热吹，然后拆就可以。这个屏幕难度还是比较大的，这个我们都是练习过好多个屏之后呢，才有这个手法啊。但是分离开了之后，我们在掀这个屏的时候也要非常小心啊，不要直接就拿起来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掀出一个缝啊，我们现在就可以换这个排线了。我们一会儿封装屏幕的时候，还是得到无尘空间啊，这个屏幕里面要清理的特别干净之后才封起来。
侧写啊，看一下这个背光排线，这是焊接到这个灯条上面的。拿2条这个改良版的排线，这是延长版的改良的。我们给大家先把这个原来的取下来啊，取下来之后给大家对比一下。那现在呢，看一下这个排线跟我们改良版的排线的一个区别啊。其实它这个也没有什么特殊的，就是在设计的时候这个排线设计短了啊，可能这个在工程师算的时候的算错了。下面这是改良后的，看要长出这么多来啊，长一截。现在把这个改良的焊上去。这个问题如果我们这种维修啊，就是应该是永远不会再坏。虽然在这个修的过程中会麻烦一些啊，我见过有的这个接这个排线接的是比较丑，首先是我们这相当于是无痕维修，修完之后基本上也看不出来动过。先把这边摄像头排线也拆出来。2根排线，这样就更换好了。先测试一下，好了之后我们再封装屏幕。接上屏幕排线，然后开机看一下。这是2根坏了的排线啊，显示正常，说明我们分离液晶没有失误。点开摄像头测试一下，头也完美，可以打开。这样的话，2根排线更换全部完成。下面我们封屏幕，屏幕我们必须无尘空间，不能进灰，所以无尘空间里面它这个有这个除尘设备，噪音比较大，我们就不给大家录了啊。整个修完之后给大家看一下最后的一个效果就可以。屏幕整个维修完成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这效果还是非常好。再看一下摄像头，完美修复啊。那我们本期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下一期视频再见。